大家好，欢迎继续观看 H5 实现俄罗斯方块这样一个游戏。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是来讲解这个键盘相关的一些控制，因为毕竟玩游戏的话，我们是需要人工去操作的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这儿可选的就是说有鼠标、键盘，还有一些什么其他的一些游戏控制器。那这种俄罗斯方块游戏里面的话，我这里只会涉及到一个键盘的一个控制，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就来仔细来看一下如何来控制这个键盘，来接收键盘的这样一个操作。那么这节课呢，分为以下几个部分，第一个呢是通过 key press 来注册这个键盘的一个按下事件，然后第二个呢是让这个 shape 让它动的起，能够动起来，然后第三个呢是实现这个方块的一个移动。或者说这个翻转，好，那么这个注册键盘事件的话，我们是采用的这个 document 点 add event listener 这种方式来注册的。好，那么接着呢，我们就还是来根据代码来看一下如何来实现这些功能。首先我们还是先看一下上节课的一个。实现好的一个内容。上节课呢，我们已经把这个方块给绘制出来了。那么这节课呢，除了键盘控制的话，我们还得让它能够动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如何来先让它动起来呢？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得先做什么事情呢？我们得先把整个的一个游戏的一个。结构这个游戏的对象给先实现出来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先实现一个 Tetris 这样一个对象。那怎么来实现这个东西呢？我们还是先把这个最基本的一个结构，先跑起来。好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要有一些设置了。我们来想思考一下，作为一个俄罗斯方块，那它这个方块会一直都往下掉。那这个如果如何往下掉，是怎么来判断的呢？我们就肯定需要一个计时器来做这样一个判断。所以说我们给它有一个这个时间间隔时间。当然，我们要使用计时器的时候，我们最好是把这个。它的这个计时器 ID 给存一下，所以呢就有了一个 interval ID。当然，整个的一个游戏对象 Tetris 还是要先放这儿。那它里面有哪些方法呢？第一个肯定是我们的开始游戏，第二个是什么呢？既然有开始游戏，那很明显我们就有结束游戏。好，那这是它。然后它这个对象里面主要要包含哪个东西呢？很明显就是一块我们的 board，那我们开始游戏该怎么做呢？开始游戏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来使用这个定时器 window 点 set interval。好，我们这里面要做什么事情？然后是以什么速度来做？那这里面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呢？这里面很明显就是这个 board 要进行一个变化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来扩充我们的这个 board 这样一个东西。我们看一下，它除了这些方法以外，我们还需要给它实现一个什么呢？我们取名字叫 tick，
相当于是它在跳动的这样一个意思，所以说我们这儿每次来调一次它的这个 tick。那有了这个对象之后，我们在启动我们的这个游戏的时候，是不是也要做相应的一个变化？我们就不再是 new board，而是怎么做的呢？我们 new 的对象就应该是 Tetris 这个东西。然后呢，我们是用它来启动我们的 game，所以说我们也要调用 start game 这样一个方法。我们看现在它会不会有什么错，还是没问题？哦，没有访问，没有加载。这个游戏的话，我们是放在接近最后的这样一个地方来进行一个加载。看一下哪有哦，这个原因。好，现在的话我们看一下，好，没问题。当然这个 tick 有问题，什么原因呢？是由于我们这边我们的这个 board 的这个地方是，哦，我们在这边调了这个 board 的这样一个 tick 方法，但实际上这个 this 和我们这个 this 其实并不一致，所以导致了它没有办法找到这样一个 board。这个地方的话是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做法，我们把这个 this 赋给这一个变量，然后呢使用这个变量来进行调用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就没有问题了。好，回个头，我们再来看这个 tick 需要实现的一个内容。这里面要实现什么内容呢？很明显，这里面是要我们要把我们的这个 shape 它的这样一个 y 坐标，还记得这个 shape 有这个 x、y 这样一个属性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就要让它加等于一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就是说我们每次跳动一次，它这个就会往下加一个数。除了跳动之外，我们还做什么事情呢？我们还要想把整个 canvas 这个画布给刷新一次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这儿就调用一个方法叫 refresh。因为它刷新的话是一个稍微比较麻烦的一个操作，所以呢，我们给它单独用一个方法来做。那刷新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刷新我们肯定就要把这个 canvas 给清空。那如何来清空 canvas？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要考虑在 canvas 里面写一些做法，写一些东西。这个 clear 应该让它实现在这个 canvas 这个对象的内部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来填充我们的 clear 这样一个方法。其实我们的这个 clear 的话是怎么来做的呢？最主要的就是通过我们的 clear rectangle 这样一个方法来做。这个方法它需要一个四个参数，第一个呢是我们的 x、y，然后呢是终点的 x 和终点的 y，所以说我们要给它提供这四个参数。那在这个参数怎么来呢？我们可以给它取名叫 from x、from y。从哪个点到哪个点？从哪个点？从其实是两个点，然后把它找起来，就可以把这个矩形区域给清空。因为我们的 canvas 是矩形的，所以说我们用这个矩形区域的方式来清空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就要提供这些参数，这几个参数
怎么来提供呢？很简单，参数传过来，那就可以用了。但实际上，我们每次想 clear 的时候，我们并不会去传这么几个参数，而且也不是那么太明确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要考虑怎么做呢？我们就需要给它赋一些初值，如果没有传，那我们就取零这个坐标，那 y 其实是一样的。另外，toX 也是比较类似的，但是这儿需要注意，我们 to 的这样一个 x，那就不再是零，而是它本身的一个宽度，就是说我们要把它全部给清除掉。那这个是我们这个 clear 方法有了之后，我们在这边去调用一次 clear，那就没有东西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哎，from x 没有定义，我们看一下这边有哪儿。哦，这里写成 form 去了啊，from，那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。拼写错误导致的。好，再看一下，from y，这里还有一个是小写的，这种小的，哎，看一下，我们整个的这个面就直接就黑了。注意看，我们是不仅仅是这个我们的这个方块，而且还包含这个背景都已经全部黑掉了。那这个怎么，只能证明什么呢？只能证明我们这个区域整个的被它清空掉了。好，清空之后，我们应该怎么来做呢？很明显，我们这个背景图还是要重新画出来的。那如果要画这个背景图，我们又再去调用一次。Elite Grid 吗？这里其实并不是这样做的。还记得我们之前有一个属性叫什么 Grid Image Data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缓存数据。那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就要用到这样一个东西。这个地方的话，就是说我们把我们的背景画一次之后，就把它存成一个图像数据。那我们每次在刷新的时候，我们就直接把这个图像数据推送到我们的这个 canvas 上面来。好，第一个选属性呢是我们的具体的一个图像数据，然后从哪个坐标开始推。好，那通过这种方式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它的一个效果是怎么样子的。它每次都会把这个图、这个什么、这个背景、这个背景表格给推上来，所以说它每次这个表格都是存在的，它就不会消失了。那这个的话就是我们这个属性的一个作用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们还需要画什么呢？我们虽然说把这个背景给画出来了，但是我们的方块没有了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每一次 check，我们也需要把这个 shape 给它。画出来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是画我们的方块，看一下，哎，发现我们的这个方块已经在动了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们想要的一个方块能够动的一个效果，每一秒它就会往下走一格。好，接着我们来实现它的一个键盘控制。我们把这个键盘控制呢取名为 keyboard，就叫键盘。那我们的 function keyboard。
先实现这样一个基础结构。那这个时候我可能会说，这样子，先把这个一立体方法先给实现出来。我们这个肯定会有一个一立体这样一个方法。function，这个一立体里面我们做什么事情呢？我们肯定最主要的就是我们的注册这个事件。add event listener，我们把这个 k 档，我们是其实注册的是这个 k 档这样一个事件，当然 k press 也是可以是的。当我们使用 k press 的时候，我们就没法连续按键；当使用 k 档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连续按。那这个地方其实都差距不大。然后呢是一个回调，第三个参数可以不传，也可以用填 false，这样我们默认不传就好了。那这里面的话，我们需要什么事情呢？我们需要来写一个处理函数。那这个处理函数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放在这里来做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看起来让这个事件的这个处理函数显得更加的一个简单。我们这里其实用这种方式看起来更清晰。process k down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 event 给传过去。这个里面的话，我们就要来判断这个到底是按的什么 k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 KQ 的可能并不是太清楚，那这个是怎么办呢？我们采用这种方式来做。我们把这个 event 的这样一个 KQ 的给它打出来。当然，要打出它的 KQ 的，我们肯定得把这一个 keyboard 给它启动起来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是在这边，在实例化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启动这样一个 keyboard，new keyboard，init，OK，那这个样子的话，我们看一下是否是有生效的。哦，keyboard 没有引用。我们看一下，当我们按左，当我们按的是右，好，重新来一次。我们从上开始，上、右、下、左，看一下它的这几个编号就是什么呢？上、右、下、左就是38、39、44、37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通过这几个编号来得出一个 key 和它的这样一个类型的一个映射表。所以说，我们把这个 keys 定义什么呢？38上39右40 down。37 left，为什么我们要把这个数字转换成 code 呢？转换成这个我们能够理解的这样一个字符串，因为通过它的话更直观一些。如果纯粹是一个数字，我们很难去理解它到底在做什么事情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需要一个新的一个处理函数。好，press，press 的话，我们这儿就会给它提供一个 k
嘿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就需要怎么做呢？我们就需要调用我们的这样一个 key。如果我们的 case，就是说它按的键在刚好在我们的这样一个 case 里面，就是我们的上右下左这四个按键。如果在这四个按键里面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交给，不是 CF 啊，就把它交给我们的这个 press 这个方法去处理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就要来做具体的一个处理了。switch 这种时候，很多时候都是用 switch。好，上 break，好，有四个，我们就把它全部写上，上右下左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处理的时候，我们肯定需要去改我们的这个 shape 的一个 x 值，因为我们如果要控制的话，我们肯定需要去改它的一些值。比如说这个 right 时候，我们肯定会去改它的这样一个 x，让它多加一个值。那这个怎么做呢？我们可以通过去 board，所以说我们这儿需要一个 board 这样一个参数。那这个 board 哪儿来呢？我们没办法，所以说我们拿不到，所以说我们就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来获取。那既然这边加了这样一个 board，那我们在实例化的时候，是不是也就需要在这里去传，或者说在，我看一下，我们刚刚那边有个 init，所以说我们在 init 这边来写。可能显得更合适。好，this 点 board。那这边 delete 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复制给 board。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得上 this board 去访问到它的这个 shape 这样一个对象，然后呢，让它的这样一个 y。加等于一，那这种时候呢，我们这边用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在这边传递。我们看一下右移是不是有效。哎，发现其实并没有效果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来做呢？没有效果之后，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，我们来调试。第一个，我们需要确认它这个 key 到底进入了没有，所以说我们给它加一个输出信息，按右，好，进来了的，所以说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，按右的时候。看一下，它其实是加了一的，说明我们的代码没问题。那这边其实原因在哪儿呢？刚刚我刚扫了一眼，发现我们的属性其实用错了。当它右移的时候，我们应该移的是它的 x 而不是 y，y 呢是向下的这样一个东西，所以呢，我们应该移 x。看一下，当我们按右的时候，它就已经在往右飘了。当然，对应的就是说，我们往左的时候，它就会往左飘，那就是 x 减一；往上的时候就是做这个翻转。to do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最基本的一个键盘控制。
由于时间关系呢，我们这节课就先讲到这里，其他内容我们下节课再为大家补充。看一下这节课能够有一个能动的一个游戏了，也可以控制了。好，下节课再见。